他明明是环球展演的音乐家，却因为妻子摔碎了小提琴，男人就决定自杀。可是卧轨太过于可怕，用毒又很不美观，引弹他又买不到手枪，想尽了一切了结的办法后，他换上了一件最舒服的睡衣，决定躺在床上不吃不喝，准备活活把自己饿死。妻子下班回家，发现阿里还没起床。Qu'est-ce que tu fais au lit à cette heure-ci? J'ai décidé de mourir. 法兰基不但没有安慰丈夫，反而怒斥他，要死的话就趁早点。他叮嘱完女儿写作业，转头就又出门接儿子了。然而女儿却看出了爸爸的异常，关心地询问他不舒服吗？阿里告诉女儿自己没有生病，还问起今天在学校过得怎样。丽丽是个成绩很好的孩子，可就是这样妈妈还是不满足，总拿她和第一名比较。小小的年纪就被压得喘不过气，她现在就只有一个小小的愿望。Alors maintenant je peux aller faire de la balançoire? Mais oui, vas-y. Merci papa. 女儿开心地荡着秋千，可偏偏碰上了接儿子回家的妻子。看到孩子没在做作业，她不由分说的上来就是一耳光。阿里早就厌烦妻子暴躁的性格，想着眼不见心不烦，随后便拉上了窗帘。绝食的第二天，法兰基终于意识到丈夫真的在绝食，可是她没有勇气打开房间，而是叫来了阿里的弟弟。她劝说兄长吃点东西，可阿里直接就说自己不想活了。Enfin, Nasser Ali, tu vas pas rester comme ça dans ton lit à attendre la mort. C'est ridicule. 弟弟觉得他小题大做，不就是把小提琴吗？怎么这么不负责任？他不仅儿女双全，还有个顾家的妻子，怎么会想着一心求死？听到弟弟说自己不负责，阿里的心里气不打一处来，说他要是负责就不会把妻儿丢在小镇上，一个人跟着去巴黎闹革命。Monsieur voulait changer le monde, et tant pis pour les autres. Il fallait bien que quelqu'un réagisse. Évidemment, si tout le monde était comme Mais toi... quoi, si tout le monde était comme moi? Tu crois vraiment que les choses seraient pires? 知道自己对不起家人，他没有再反驳哥哥。等两人都平静下来后，阿里嘱咐弟弟帮自己照顾好妻儿。Arrête. Ne dis pas n'importe quoi. 看着哥哥祈求的眼神，弟弟最终还是答应了这事。夜里，阿里在梦中见到了一个身影，他很久都没有这种心动的感觉了。两人度过了一个美好的梦境。绝食的第3天，阿里觉得时间太过漫长，因为他除了睡觉就只能抽烟，这样的日子过得十分艰难。作为一个艺术家，怎么能就这样离开这个世界？他联想到了苏格拉底死前给学生传授自己的思想，阿里也决定效仿前人，于是连忙呼唤孩子进来谈心。他一本正经地端坐在沙发上，说为父大限将至，虽没有财产留与二人，但是可以将我的艺术思想倾囊相授。可是小学文凭都没有的孩子，哪里听得懂这些深奥的大道理？小儿子拉着姐姐玩闹起来，老父亲瞬间露出了一副失落的表情。绝食的第4天，法兰基很是担心丈夫的情况，换做以前的吵架，她只要做了一顿美味，二人的关系便会和好如初。于是她做了丈夫最爱的梅子鸡，还特意打理了个实心的发型，想让自己看起来年轻点。其实法兰基心里是很爱丈夫的，初次的仰慕还要追溯到童年时期，对方的音乐才华在小镇颇为有名。后来他云游四海演出，而法兰基就这样对他日思夜想。等他返乡时，自己都年过30，可是那颗仰慕之心始终不曾动摇。他回来的第1天，就赶忙带着礼物前去拜访。阿里的母亲很看好这个姑娘，不仅讨人喜欢，还是个知书达理的小学老师。最重要的是，他心里一直都装着阿里。母亲指责他出去了20年，现在都41了，还没带个老婆回来，难不成你想打光棍一辈子？ Maman, tu m'écoutes pas. Je te dis que je l'aime pas. Ce n'est pas grave. D'abord tu te maries, l'amour viendra avec le temps. 看着脸上一直挂着微笑的女人，阿里虽然没有一丝感情，但他始终拗不过母亲的逼迫。没办法，二人还是携手步入了婚姻。可是强扭的瓜并不会甜，这是小孩子都懂得的道理。阿里也尝试着接受对方，但是心里始终有个跨不去的坎。即使过了10年光阴，妻子仍没有走进他的内心。慢慢的，法兰基在一次次被忽视中，只留下了对生活琐事的烦恼。阿里沉醉于音乐，忘记了去接孩子放学，这也成为了压垮妻子的最后一根稻草。Je lave, je repasse, je fais à manger. En plus, je dois travailler. Avec un ouvrier. Tu le savais en m'épousant que j'étais un artiste. 二人的吵架还没结束，阿里又摆起拉琴的架子，妻子终于忍无可忍了，一把抢过小提琴摔了个稀碎。阿里虽然悲痛欲绝，但是念在夫妻一场，还是决定重新找一把新琴。可是崭新的小提琴却拉不出他想要的感觉。如今丈夫深陷痛苦深渊，即使他端来了对方最爱的梅子鸡，阿里连看都没看一眼。 Excuse-moi, mon amour. Tu sais à quel point je t'aime. Nasser Ali, je t'en prie. 法兰基的恳求没有让他回心转意，反而得到了一句：“我从来没有爱过你。”他其实早已看出那把琴背后隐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本以为摔碎小提琴就可以了断丈夫心中的思念，却没想到将他彻底推入深渊。绝食的第5天，虚弱的阿里连香烟也拿不动了。他尽心尽力地召唤死神，到现在连一个鬼影子都没见到。绝食的第6天，他终于如愿在梦境里遇到了死神。可即便早已做好了心理准备，见到对方的那一刻，还是止不住的后悔。他拼命地奔跑，想要逃离死神的手掌心，可是对方哪是他召之即来挥之即去的。他不停地向妻儿说着对不起，而死神则是把他拉到了谈判桌上，说自己之所以这么晚来，是因为他的小儿子
每晚都向着上天祈祷，希望爸爸能回心转意。死神不愿伤害孩子幼小的心灵，可是阿里的身体已经无力回天了。死神破例给了他1天时间，他可以回去与家人道别。就这样，到了绝食的第7天，即使叫来医生施救，也没能改变阿里的命运。没办法，家人们只能怀着悲痛的心情，一一与阿里道别。他伸手抚摸妻子沾满泪水的脸颊，一瞬间，那个令他魂牵梦绕的女人出现在了眼前。阿里慢慢模糊了视线，随之进入了生命结束时的跑马灯。30年前的阿里还是个音乐学徒，因为他的琴声中没有感情，老师便不留情面地批评了他的音乐。阿里的演奏技巧确实很出色，但是只有通过感情，才能让听众感受到生命的力量。C'est vide, c'est le néant, ce n'est rien. 而这股生命的气息，需要你用心去感受，必须要抓住它，才能成长为艺术家。初出茅庐的阿里无法理解大师的话，不过他也尝试着去抓住那股气息。就在这时，一个女人吸引了他的注意，他追了对方一路，发现他进了父亲的钟表店。在对方回眸的一瞬间，阿里彻底沦陷了。他十分肯定，这就是他所追求的生命另一半。可就在这时，他的父亲过来推销起面前的钟表。阿里的心思全在女孩身上，没经过任何思考，顺口就答应买下这昂贵的钟表。他花光了所有的积蓄，不过这玩意儿并不是表面的那么华而不实。他刚一回家就把它弄坏，然后拿去店里维修，想要再次与女孩碰面。就这样1星期坏了10次，老板也被折磨得痛不欲生。终于在他坚持不懈下，再次见到了那个日思夜想的女孩。这次他鼓起勇气追了出去，终于问到了对方的名字依兰。他滑稽的样子逗得对方开怀大笑。阿里大胆地邀约依兰，他们一起去影院看恐怖片，在悠闲的假日为依兰演奏乐曲。他也渐渐被阿里的魅力折服。几个月的相处下，二人终于站在了浪漫的爱情树下。Iran, voulez-vous bien m'épouser? Mais bien sûr, mon amour. C'est mon vœu le plus cher. 郎有情来妾有意，二人简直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可是依兰的父亲却不同意这桩婚事，说生活不只是依靠爱情，你一个搞音乐的，家庭又没有背景，我女儿耗费青春，等你变为功成名就的音乐家，那她一辈子就毁了。Vous êtes encore jeune. Avec le temps, vous l'oublierez. Elle vous oubliera aussi. 阿里没有谈条件的资格，只能起身离开。但是他还是回头保证，自己会通过努力证明自己的。依兰无法理解父亲的做法，冒着大雨追了出去。可是他并不是来追随阿里的，而是要当面与他分手。依兰心里无疑是爱他的，但是父亲对他也是无比的重要。就这样，这对苦命鸳鸯的爱情结束了。但是他们的故事还没到终点。失去了挚爱的阿里，拉琴的感觉也不一样了。大师也被他流露出的悲伤打动。Désormais, tu es un grand musicien. Enfin, tu es arrivé à t'emparer du soupir. 大师打开尘封已久的箱子，说这把小提琴是他师父传给他的。现在大师将它传给阿里，并提醒他，爱是永恒的。你虽然失去了那个人，但是你们的爱将会换作另一种方式，存在你拉的每一个音符中。Je sais de quoi je parle. Va maintenant. Je n'ai plus rien à t'apprendre. 从大师那离开，阿里开始了长达20年的环球旅行。他的每一个音符都在讲述着他与依兰的故事，感动了一个又一个听众。与此同时，在父亲的逼迫下，依兰也嫁给了一个不爱的人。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发着呆，依兰在家辅导孩子做作业。他靠着自己的努力，一步一步踏上更大的舞台。依兰也守在收音机前，默默倾听着他的音乐。忘不掉的是属于他们的遗憾。阿里走遍世界，回到家乡，顺应妈妈的要求，与法兰基结为了夫妻。他也想放下那年少时的遗憾，和妻子就这样平凡的生活。可是这几十年来，依兰似乎已经活在了他的音符里。阿里被困在了过去，无法摆脱。妻子也听出他的音乐里藏着一个人的影子。为了能让丈夫心里只有自己，她狠下心摔烂了丈夫与依兰之间最后的纽带，同时也毁掉了她仅存的留念。她亲手埋葬了最爱的人，后悔自己不该这样做。可是那把琴真的是让阿里下定决心了结的原因吗？其实他并非没有代替品。阿里到处托人淘到了同款，那琴声丝毫不逊色于之前那把。阿里高兴地带着他回到小镇，竟在街上碰见了一个熟悉的面孔。尽管二人脸上都布满了岁月的痕迹，阿里还是毫不犹豫地叫住了对方。Vous ne vous souvenez pas de moi? Je suis désolée. À vrai dire, pas du tout. 阿里的自杀并不是因为小提琴，而是亲眼见到依兰忘记了自己。那一刻，他的心如同家里的那把小提琴，再也不可能恢复如初。绝食的第8天，阿里终于完成了自己的计划，尘归尘，土归土。爱他的人全都为他送上最后一程，而在不远处，那个他爱的人也在默默地注视着他。不知道成为一缕灵魂的阿里还能不能穿梭时空，回到二人相遇的街巷。在他当时看不到的拐角后，依兰终于掩饰不住了，豆大的泪水颗颗划过脸颊。作为他最爱的男人，他怎么可能忘记？只是几十年的生活早已磨灭了重逢的勇气。当他的谎言说出口的瞬间，阿里的生命热情也随之一同消逝。他的爱情与艺术皆成绝响，只留下一声叹息，在琴弦上永远的震颤。他的音乐因失去爱人而诞生，也因执着于过去，丢失了身边原有的爱与责任。
法兰基的大餐承载着他卑微的爱意，梅子鸡之味的背后是婚姻的苦涩。两个本不该在一起的人，始终无法填补灵魂的隔阂。被人逼迫的婚姻，终会成为冰冷的牢笼，要么被囚禁一生，要么在无尽的痛苦中结束。